要到生命之门了，大家快看这里，往那个方向看。此时此刻，只可意会不可言传，真的是太像了。而且旁边呢还长了一些杂草，你们快仔细看，上面呢是一条细缝，下面呢是一个圆形的石洞。在大自然的鬼斧神工之下，没有生命的石头竟然能够形成一道生命之门，真的是太不可思议了。悄悄告诉你们啊，这还不算什么，生命之根那更是一道亮丽的风景线，女人看了会为之赞叹，男人看了会自愧不如。师傅能不能在这边多停一会儿，我让大家多看一看这个生命之门？没问题。哦，好的，谢谢啊，谢谢。据说呢，这个生命之门它的高度呢大概有将近2米多，只能够一个人正常的进出，但是里面的深度据说啊深不可测，因为也没有人具体的去量过里面的深度。